关于小孩子反复咳嗽这些秘密，家长一定要知道。最近一段时间完了，就是经常反复咳嗽，因为那个咳嗽有痰，是白色的，它不是那种黄痰，它是白色的。然后就是晚上早是咳。在临床上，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会有很多种，我们中医大概分为这4类，分别是积食咳嗽、受寒引起的咳嗽、痰湿咳嗽，还有燥咳。积食咳嗽一般出现的症状就是小孩子有口臭、大便偏干，2-3天一次，舌苔比较黄腻，舌尖比较红，然后小朋友喜欢侧着睡、趴着睡，睡觉翻来覆去，这是肠胃里面有积食所引起的咳嗽。第二种咳嗽就是受寒引起的咳嗽，一般会伴有流清鼻涕，舌苔淡淡白白，容易出虚汗，然后基本上是晚上咳嗽为主，这种咳嗽就是受寒引起的咳嗽。第三种就是痰湿咳嗽，痰湿咳嗽小朋友舌苔白白腻腻的，然后整个人没什么精神，咳嗽出来的痰比较多，偏白稀痰为主。第四种就是燥咳，这种燥咳一般发生为秋季为主，咳嗽干咳没有痰，有时会伴有那种黏痰，咳嗽的时候声音比较清脆，有时候会伴有流鼻血。